大家好，我是瘦猴，这是锄头，好久不见了。今天准备去买车，现在就准备出发去买车，去一个特殊的朋友那里。这次准备坐火车去，总共看2台车，一个是大家一直在建议我购买的福特全顺，另一个还是50征途。这2台车我准备选一辆，然后直接开回来了。现在准备出发了，去我们镇上的一个火车站。在我们镇上就有一个火车站，宁陵站。现在去这里买票，然后直接去郑州。刚才在网上看过了，是有车票的，然后直接在这售票口就可以买。售票处看一下有几点的票。到郑州有几点的票？郑州中午1点13的只有卧铺了。只有卧铺啊，只有卧铺了，硬座没有了。硬座，那到开封再补票。你看到开封的好吧？开封也危险。那好，到开封。我们宁陵县这个火车站是一个非常小的站台。刚到这里就买了一会儿就要开的火车，正好赶上时间。哪都买不了，要个15块钱。买了一个火车卧铺，而且是上铺。其实到郑州很近的，买个硬座就行了，但是没有硬座，只有上铺了。还没吃饭，这个上铺遇到一个兄弟也是到郑州，吃个蛋糕嘛。那不是。来吧，来。刚吃过。吃一块吗？不用带的。我刚吃过。那好。我在这上面躺了20多个小时了。20多个小时。从哪个地方？福州到这20多个小时。好吧，我2个小时3个小时就到了。来一个这个，不用来嘛，不要客气嘛，真的。我给你拿个吸管。出站了，现在已经出来了。有一个朋友就在这边等我接我了。郑州东站口下来了。看前面是谁 ？Hello。好久不见了，好久不见。走，直接一出站一眼我就看到他了。我也看到你了。本来我说可能去你家那边看的嘛，然后又给妞妞他俩带了2个儿童保温杯。哟，那谢谢。本来想买玩具的，这个小好带嘛。好。现在我们从车站那边出来了，来郑州是有件事情的，看看年华哥的这台车，他要送给我这台车，看看我收不收。来看看车况啊。这台车啊，在我手里真的是太折腾了，精疲力尽，所以说你拿去开吧。现在这个手续都已经办好了，然后所以说可以直接过户给我。是的。所以也有很多网友建议我买这个全顺啊，买这个啥牌？福特全顺，正儿八经的全顺。对，买这个福特全顺。所以说我就考虑看看他这台车，看车况怎么样。这是一辆运钞车，给大家看一下外观。后面空间也是很大的，如果改床车、露营车的话，也是比较舒服的。非常的破。这个车呢买的比较便宜啊，我买的才3万块钱。人家说这个车现在卖到乌克兰那边能卖几10万。啊，对。看一下这辆车啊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就收了它。网友一直在建议我买这一款车。这是年华哥在拍卖的地方拍到的运钞车。是。这里都是防弹的玻璃。对，给你看看啊。看一看。看看，乱七八糟的。是一个6座的车，这边3座，这边3座。就这个是我的被子啊，这个还没有来得及拿回家，因为去山东的时候带着被子。对，带着被子，这随时可以休息，要不然晚上太冷的话受不了。这被子年华哥都睡车里，非常会过日子啊。你看这个东西，很节俭。这可以打开的啊，这可以，就这个手势啊。运钞车，正八经运钞车。这个很重的门，你可以试试，非常重。玻璃都是这种防弹的。对，防弹的。正好我有计划就开出国嘛，然后出国自驾游，弄一辆这车。对，这个绝对可以，满满的安全感。
看一下这上面啊，本来这都是安装监控的地方，对，这里安装监控的，不过他们都已经拆掉了。他们说这个车，这个监控连接着那个安全系统，所以说我们个人不能用这个安全系统。哦，所以都拆掉了，这里也是，可能这样的话需要再改一下，堵一下。来，看看，给大家看一下运钞车厢，就这个车啊，不夸张，6年时间，每天都在拉钱，这拉了几个亿，这是保守估计的啊，真的保守估计的。可以看一下这车门，对，本来想在后面开一个窗比较舒服，但是这个车门也不好搞，太非常厚了。非常的厚，很重。对，太厚了。要这辆车的话，要改床车，还需要把这个箱体给拆掉。这个是放钱的嘛，需要把这个给拆掉，然后把这个打通才好，不然的话太碍事了。这我有个想法，那个玻璃现在不是那个防的了，你可以睡在这里边，那个门一关，安全的在这里边，闷死是不是啊？闷死！到时候考虑把这个给拆掉。对。再来看这个车的外观啊，本来我记得视频里面这里都已经都掉漆了，自己又喷的。对，因为它不喷的话太难看了，全都是黄的。就是漏铁皮了。对，漏铁皮了。放的时间长了吗？对，我把它给喷一喷，这样的话稍微好看一点。在远处的话，起码它还是个白车。不然太难看了。上面还带一个漏天窗。对，这晚上方便，拍星星，是不是？拍星空的岩石。可以考虑啊，可以考虑把这辆车拿下。不过有点犹豫的是，这辆车现在行驶了20万公里。对，20多万公里。是的。就让我有点怕了，行驶20多万公里。车子肯定是辆不错的车，但是公里数太长了，我怕后面修车。这边是没有箱门的，只有那边一侧。一辆2.8排量柴油车，国几？国四。小型专用客车，跟房车是一个手续的。和房车一个手续，现在手续也齐全。本来我也是看了年华哥好多视频，就是比较麻烦，但是现在已经搞定了，都已经搞定了。这边还有没有弄的？对，一接就掉了。白嫖一辆车，让我开开试吧。中啊！我开一下，听一下这辆车的声音啊。呀，还可以，很轻松就打着了，还可以。看一下这个公里数啊，有点吓人，20万公里。是它的动力咋样？可以，开起来也是比较舒适的那种啊，没有说很难操作，就是很简单就操作了。第一次开啊？第一次开。我们在这边订了一个酒店，然后把车子开到上面停车场。